今天是晚上7点整，我们来看这个订单真的是下很大哦。那么特种部队训练严格，那么过程更是讲究逼真。那么最近呢，美国负责反恐作战的国土安全部花了720万来采购训练枪支，没想到居然是跟台湾买 BB 枪，那么给海豹游击兵部队作为训练用。那么就连 BB 枪发源地的日本特种部队训练用的 BB 枪，也都是来自台湾制造。美国海豹部队向来被誉为全球最精锐的反恐战力，而他们的训练没想到台湾也出了一臂之力。这个东西呢还可以加枪灯、那它整个操作都跟那个真枪类似、那它打起来那个后坐力这样。后坐力造型几乎跟真的一模一样，台湾 BB 枪工厂研发实力超强，也成为海外特种部队最爱的训练武器。孟姜之王 MP5， 那这个其实我们也有卖到像美加一些军警单位，他们也是做训练用。实际上嘛，不是很方便讲。真的不能讲啊。对。MIT 的冲锋枪谁在用？制造商就是不肯说，但经销商倒是透露出口风。我们有看过一些流传的照片，海豹已经有在用这一支。海豹也在用这一支，但是没有当做训练用，但是没有正式用。但是训练的话，我们判断啊，应该都是像类似这样的枪。美国海豹部队训练用枪都是 MIT 台湾制造，很难想象这些一把一把的另类军火，每年可是替台湾创造上亿元的外销营收。这一支是 HK416电动枪，那它是装电池，然后那个打 BB 弹。那像日本的自卫队的特种部队，它也是拿这一支在做训练。也是跟你们买的。是。把 BB 枪做到全球武器霸主美国和 BB 枪的发源地日本都佩服不已。台湾另类军火能够拼到世界第一，材质耐操是一大关键。它特色是整支钢板，它你可以想象它是整个钢板冲压出来的，那冲出来它整个就是钢的枪身，所以它是非常非常的坚固。再看看这一整排的 BB 枪，不仅让台湾在全球军火界闯出名号，也变成另一种的台湾之光。东森财经新闻郑宏报道。